六二点。You can come visit us anytime. 你可以随时来找我们。六三点。We certainly enjoyed your company. 和您在一起，我们十分愉快。六四点。Come visit us again. 要再来拜访我们。六五点。See you again. 再见。六六点。We just arrived from Taiwan. 我们刚从台湾搬来。六七点。May I use your telephone? Mine is out of order. 能不能借用你的手机？我的故障了。六八点。When you have time.Please come over for a chat. 有空请过来聊一聊。六九点。Hello, sir. Is Mrs. Lee at home? 你好，请问你太太在家吗？七零点。I come from Dow Center. 我是盛唐来的。七一点。Could I visit him/her?我能拜访他他吗？七二点。You are our good friend. 你是我们很好的朋友。七三点。Thank you for your help. 谢谢您的帮忙。I appreciate your kindness and support. 很感激你的照顾。Please come to Dow Center when you have time.有空请常来盛唐。七四点。Can you come here to study the Buddhist religion? 请来学习礼节。七五点。Please come here and study the truth when you have time. 有空请来研究道理。七六点。Today our teacher will talk about the good truth.今天我们讲师要说很好的道理。七七点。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about Tao, please ask me. 有任何问题可以提出。点七八点。I greatly appreciate you giving me a chance. 感谢你给我个机会。七九点。This is our first time to be here. 我们初来此地。Language is not easy for us. 语言不通顺。Please help us. 请多帮忙。八零点。Thank you for your kindness. 感谢慈悲。八一点。All thanks to the Lord. 感谢上天。八二点。Could you invite more people to come to our center? 请您多找人来佛堂好吗？八三点。All of your family are doing charitable things. 你们家都在做善事。Such people and family will be blessed with happiness and health. 上天会保佑这样的人幸福健康。八四点。The Lord will help the people who do charitable things because they have merits. 上天保佑善人，因为他们有功德。Two words of practical English of trip one favor KK, DJ, M. 名词 noun. 善意的行为恩惠 See you did me a great favor. 你帮了我一个大忙。二 Fill in PH. 片语 Phrase.填写 Fill in the blanks with suitable words. 在空格里填上适当的字。三 Immigration KK, DJ, M.
名词 noun right parenthesis left square bracket u 敌机 passed through immigration control at the port 在港口通过移民管制站是 from KK DJ N 名词 noun 叫得 see to apply for a job you must fill out a form申请工作要填表。Declaration KK DJ N 名词 Noun right parenthesis left square bracket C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U 纳税品等的申报。A declaration at the customs house 报关六 Customs KKDJ N 名词 Noun 关税 K 长大铁在关报关手续 J I paid $20 in customs on the $100 Swiss watch 我为100美元的瑞士表付了20美元的关税As soon as I got through customs, I jumped into a taxi. 而我一通过海关就跳进了一辆计程车。He ran KK, DJ, M. 名词 Noun. 租金租费。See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U.出租的财产是房地产等 I got to pay my rent this morning 今天上午我必须付房租 VT 及物动词 Transitive verb 租用租入 From 租出 To slash out they rented a cabin for their vacation他们为度假租了一间小屋。I have rented the house out to a very nice family. 我把房子出租给了一户很好的人家。By 不及物动词 intransitive verb 出租 That slash for this house rents for $800 a month.这间屋子月租800美元。This farm rents for $1,500 a year. 这农场一每年1500美金出租。Registration KK DJ M 名词 Noun 登记注册挂号 You the registration of students for the course will begin on Thursday morning. 学生登记上这门课将于星期四上午开始。九 Slipper KK DJ M 名词 Noun 有指室内穿的前口便鞋拖鞋柔软的船鞋 P1 slippers are usually worn indoors 拖鞋通常是在室内穿的 E0 Cracker KK DJ N 名词 Noun right parenthesis left square bracket C 带货前的薄脆饼干没饼干 I am not really hungry I'll just had some crackers 我真的不饿我就吃几块饼干吧依依 Certainly KK DJ Add 副词 Adverb 无疑已必定确实用于回答当然可以没问题 They will certainly succeed 他们一定会成功
May I use your motorcycle? Certainly. 我可以借用你的摩托车吗？行。一二 Company KK VJ M 名词 Noun 公司商号 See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Z 陪伴友情 U 伴侣们同伴们朋友们 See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Z客人们 New Tom works for a computer company. 汤姆在一家电脑公司上班。People are judged by the company they keep. 根据某人结交的朋友便能判断其人了。Do you expect company for the weekend?这周末你家有客人吗？一三 out of order ph 片语 phrase 发生故障违反议事规则顺序混乱 our air conditioner is out of order 我们的冷气机出故障了 the elevator is out of order电梯出故障了。一四 Elevator KK ZJ M 名词 Noun right parenthesis left square bracket C 每电梯升降机 Many department stores had both elevators and escalators许多百货公司既有电梯又有自动扶梯。第五 Escalator KK DJ M 名词 Noun right parenthesis left square bracket C 自动楼梯电扶梯 The new store has escalators to carry customers from one floor to another.这家新商店有自动扶梯将顾客从一层楼面运送到另一层楼面。一六 Chad KK DJ I 不及物动词 Intransitive verb 闲谈聊天 About slash away slash on they chatted about the film song last night他们闲聊着昨夜放的电影 VT 及物动词 Transitive verb 因口语点点点攀谈与点点点搭讪与点点点调情 Open 名词 Noun 闲谈聊天 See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you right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left, parenthesis plus about slash with the often asked Philip to come in for a chat. 他经常用菲利普进来闲谈。一七 Appreciate KK, DJ, VT. 及物动词 Transitive verb.欣赏赏识感谢感激体会领会察知 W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plus left parenthesis that her talent for music was not appreciated 她的音乐才能无人赏识 They deeply appreciated his kindness他们对他的好以深表感谢。I am afraid you had not appreciated the urgency of the matter. 恐怕你还没有意识到这件事的紧迫性。一八 Nudist KK DJ M 名词 Noun 佛教徒点形容词 Adjective
佛教的，佛陀的，佛教徒的。19 Invite KK DJ VT 及物动词 Transitive Verb 邀请招待 Right parenthesis right square bracket left square bracket O to he invited several of his friends to the show他邀请了几个朋友去看表演。20 Charitable KK DJ Day 形容词 Adjective 慈悲为怀的仁慈的 To 慈善的施舍慷慨的宽容的宽厚的 Towards Charitable Funds慈善基金 A more charitable person would forgive the boy's errors 宽容点儿的人就会原谅那男孩的过错21 Mary KK DJ N 名词 Noun 价值 U 长处优点 C 攻击功劳 C功过是非曲直 Her singing is totally without merit 她的演唱一无是处 People may not like her But she has her merits 人们也许不喜欢她但她也有她的优点 She will judge the case solely on its merits济公活佛又是真经济是群生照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活用真经转万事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出灾消劫除大道尊修身化事立功发八圣济佛圣千真发慈悲德格群生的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曹开庙玄因身下凡失天然中土有人本既往开来万八春白阳逢运道浅存青红运以迎阳光普照道德阳万方贤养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净观招无痴指点路一条千经外典有未闻真经说应由有缘名师会相求开派白羊运佛经说或朦胧云善智于止离苦轮二六十手艺五气朝元一季飞莲花座上会丹持尊者本罗汉丈六金身照世间几人请示皈依安清明善男女经文物透墨持疑手施点化脱苦之学至中康并心成八经奉佛名一切灾殃化作尘道大为天大至尊至贵点灵台应运开泰万象财善智慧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公理正是明天下通古今谁无错过物但载入善呵呵成过后苦海陶氏农吉公古志心常念福德高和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凤清真经脱苦轮心诚前拜诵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疾病真强朝夕诚心念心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灭不缠念经心喉正虚邪除会是安宁福禄甘源亨利真讽刺活佛经福慧
双增长通此活佛经子孙得安康诵念活佛经功名利禄的平不诵的真经文永世化为吉若为父母送父母得长寿若为亡化念亡灵的超生若为亲有求病殃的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幼保安康送念济公真经免灾又消难送在济公真经觉悟第一仙真经广布十方界诸菩萨同赞曰济公活佛大慈悲为救救六种缘灵乐人生死生路真诚诵此经不经说经典功德无量福无边老幼康安寿延年向文功德回向给六亲眷属身体健康往生净土给他们离苦得乐请冤生债主和我们共修佛法发菩提心类是前世今世所结冤愿一一回向给我冤生债主家中有本真经可保平安不送此经奉上神桌却保护尔除邪魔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慈悲做主时叩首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慈悲做主时叩首活佛老师慈悲解说三宝心法2015年2月6日18:38揭露自白羊修道子的心声活佛老师慈悲解说三宝心法中华民国12年岁四癸巳国历2月17农历1月初8日首先为师来讲述三宝心法要如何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要将三宝心法落实在生活当中其实很简单首先问自己心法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了没有自己一切的做法还有自己的习性在了没有当问题来了是用心性来解决而不是用人心来解决在道场若有争执什么呢要的又是什么呢你们如何去落实生活当中的三宝心法心性提升了吗火候练足了吗严格说起来每个徒儿都有脾气毛病只是或多或少而已这就是下了多少功夫的问题哦所以今天为师会来讲述三宝心法就是为了要提醒徒儿们生活在五行当中就是在人世间被束缚着求了道就是要超脱五行当中在渡人时问自己在心性上下了多少功夫是在讲给别人听还是讲给自己听呢自己都不听自己的别人又怎么会听我们说呢所以说先渡自己吧自己都渡不起来了还想要渡别人自己火候不足问题来了就生气常常讲闲话就不敢乱来所以才会说在佛堂行王道在家中行霸道是不是这就是火候不足啊你们常说的火候指的是六根呀六根不清火候就无法变成
问题一来，六跟九拉着我们，自信便无法提升，脾气毛病也跟着来了。所以为师希望你们从今天开始改变度人的方式，当徒儿讲给别人听时，就是讲给自己听，问问自己听得下去吗？自己都听不下去了，那别人怎么会听得下去呢？不是要了解多少道理才能讲给别人听，而是要问问自己用心了没有。眼看着为师的徒儿们一个个都只修外功而不修内德，都是火候不足。徒儿呀，如果你们的三千功八百火无法圆满，要怎么回天教旨呢？所以为师今天才会跟你们讲述三宝心法要如何落实在生活当中，希望徒儿们好好听为师怎么说。第一宝玄关就是本身的自信所在，要常常回观反照，想想自己有没有做错事，有没有改变自己的坏习惯，好好关照自己自信所在。假如今天你们是佛，佛的处理方式又是如何呢？你们要好好的想一想，而不是只用凡世间的想法与对待，因为肉体会牵着你们的习性毛病来处事。徒儿们，那是你们在用六根眼耳鼻舌身意来处理事情，看见什么事情，听到什么事情，都是用自我想法来判断对错。因此凡事要多听别人的意见，参考别人的意见，因为每个人各有所长。所以徒儿呀，问问自己下了多少再修行，修了就要行，而不是修了而不去行，就像参禅打坐一样，修了而不去行，你说你有修，言行举止没有做到，口头上说我有修，其实都只是空谈。再来讲述第二宝口诀，了解真经的所在。为何要降下通天神咒？就是要从五行当中去跳脱。祖师的同事大愿有什么呢？徒儿们好好参悟参悟，要跳脱人世间的贪嗔痴。仔细想想，我们在行的当中所讲出来的，以及行出来是否恰当，不要在无意之中伤害到别人而不自知。要知道讲出来的话要负责任的，而不是随便说说。仙佛菩萨有随随便便说说的吗？每位仙佛菩萨苦口婆心，为的就是要劝化你们快明理修道。修道为什么要快？因为天时紧急，灾劫越来越频繁啊，修道会难吗？其实每分每秒都是可以修道的，问题只在于徒儿的心性有没有时常保持平平静静的，而不是起伏不定。心性起伏不定，肉体就会病痛，这就是心理作祟。所以痛苦不是别人给你的，
而是自己找上门的。常常默念五字真言，收束自己的习性，慢慢地跳脱五行当中，以自信做主，在修道当中就会快乐，这才是自我，也才是自己本来的真面目，而不是肉体形象。好，接下来再讲解第三宝和同你们当初来到人世间时，是不是干干净净无杂念的来到人世间，所以才会说抱着合同向孩儿，目的就是要找回你们的赤子之心，才能抱着合同回家去。当初的你们都是干干净净的来到人世间，后来的你们在尘世众听看闻看得多，听得也多，自我的想法就起来了，人世间的花花世界改变了你们的习性，所以说不要迷失在人世间，放下一切执着，恢复赤子之心，将合同抱在胸口。伟大的母亲是不是都把孩子抱在胸口呢？合同就像是胸口中干干净净的孩子心，所以三宝心法的落实也是如此。为师讲的好像很简单，在修道半道当中，徒儿们就是要做到时时念念自己为众生付出多少，而不是单纯的只为自己能够超生了死，要做到希望所有的众生都能离苦，这才是佛心所在。求道当然可以回天，可是三宝心法要多多落实生活当中。每一回为师也都说的很多，就是希望徒儿们多多费点心。在渡人的时候有没有收获呢？假如没有的话，那不是自己也没渡自己吗？为师今天讲了这些，徒儿们要多多参悟，常常多用三宝心法下功夫，多多充实内德，外功重要，内德更要修啊。没有内德要怎么度人呢？你讲的别人会信吗？所以说德行不足才要改毛病去提气啊，就是要把德行行出来，这才是修道人的榜样。修道不分天职，佛性都是一样平等，只是每个人的愿力任务不同，便传师们要带师传道，讲师们要讲解道理度化众生，其他没有领天职的也是一样啊，并不是点传师谈主讲师就一定修得很好。很多老师的好徒儿，他们的外功并不圆满，很多都是家庭因素，因果关系有所牵缠，但是他们的火候内德都修得很好，这就是在家庭当中修炼出来的，所以说不是他们没有修，而是讲这些话的人自己才没有修道。修道不是用嘴巴说的，也不是修给人看，更不是走佛堂就说我有修道。在走佛堂当中学习付出，改变自己学习佛规，
度化别人离苦得乐，乐脱因果，自己也才能解脱。徒儿们要好好了解自己求道做什么道，是什么尊贵在哪，口头上常常在讲，可是自己了解了吗？为师今天讲三宝心法，就是希望徒儿们多多落实改变自己，修道的家庭才会圆满。因为这期是代法修行，就是来结类似的因因果果，该还的可以赶快还清，该改的要赶快改掉，修回原来赤子之心，才能干干净净的回到里天，好不好呢？为师今天讲述三宝心法，徒儿们要多多体悟人生啊，人生不是来享受的，是来了因了果超脱的。仙佛菩萨可以超脱三界以外，你们也一样，得了道也能超脱六道之中，若不修不改还是无法超脱。因为执着吗？执着于人世间的人事物，放不下情情爱爱，所以才会苦啊。所以说修道越修越清净，这才是修道的根本，而不是修得越久脾气毛病越多，那就枉费人生了。好了，为师就讲到这里，徒儿们要多多从心性下功夫，才有办法成全更多众生。修道越修越快乐，修道是神圣的，修道是我们人生该走的路，所以要好好参悟人生道理。徒儿们记得一定要多下功夫，在道场上领有天职的，更要多多用心。要记住，立了愿就要了愿，好好的带领后学们修道办道，才能度化更多有缘的众生，同上法船，共度彼岸。每个人佛子佛性都是一样平等的，没有不同，只是类似根器不同而已，不要去分别，不要有对待。好了，为师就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前贤们提供文字档，文字仅供参考，若有误谬要以活佛恩师解说真理为主。二，活佛恩师慈悲。三，宝心法。白羊三宝本是天地万物的结晶，蕴含历代祖师的真传妙义，玄贯古今千经万典的十项奥义的逢遇的人，都是类似有修佛缘深厚的人。你们求道也很多年了，也办了那么多，但是如果没用心去体会你们的本性的话，那还是在外围罢了。要知道功德福德是不够让你们超生了死的，只能帮你减少业力而已。名师一指已然超生，但是接着要破类似的修习，去除烦恼，否则还是不能超生了死，还是在轮回当中流转。如果徒儿们不能够真正透视你们那一点，那么还是在束缚有为之中，仍然是堕入有为法。
如果人的心不能集中于一处，但是又难成了，能以本性来作为你们的主人翁，那么你就可以主宰你自己，对于一切你也能够平衡了。三宝心法乃法门，而你们不会使用，只知道遇到灾难时赶紧用三宝，平时就该用来修心炼性。https://www.facebook.com/notes/800,53,88,3,http://www.facebook.com/profile.php =